《京华风云录》卷一《北京宰相》，作者京夫子，播讲夏秋年，第十九章妙解空前绝后。1949年9月21日，周恩来等人筹备了半年之久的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在整修装饰一新的中南海怀仁堂开幕。出席开幕式的会议代表634人，列席来宾300人，推举出毛泽东等89人组成大会主席团。周恩来为主席团成员，主席台天幕中央并排悬挂着孙中山和毛泽东的巨幅照片。由于新的国旗方案还有待大会决议通过，领袖像两侧悬挂的竟是斧头镰刀加812字的中国人民解放军军旗。尽管有军国不分之嫌，也有人提出异议，并由周恩来汇报到毛泽东那里，毛泽东却一言以蔽之：我们的天下就是靠工农子弟兵打出来的，不挂军旗还能挂青天白日满地红。由于国歌方案也还需会议通过批准，开幕式上军乐演奏的是中国人民解放军进行曲，又涉及到军国不分的问题。本来曾经有人提出变通方案，大会开幕后先进行一次关于国旗国歌议案的表决，办个手续而已，然后将通过后的国旗悬挂上去，演奏的也是国歌了。但周恩来怕招致毛主席不悦，坚持军旗军歌暂代，以示不忘我们的政权是哪里来的，枪杆子里面出政权呢。军乐声中，场外鸣放礼炮54响，毛泽东致开幕词，他以终生不改又硬又亮的湘潭乡音宣告：诸位代表先生们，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感觉，这就是我们的工作将写在人类的历史上，它将表明占人类总数1/4的中国人从此站立起来了。我们团结起来，以人民解放战争和人民大革命打倒了内外压迫者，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成立了。我们的民族将从此列入爱好和平自由的世界各民族的大家庭，以勇敢而勤劳的姿态工作着，创造自己的文明和幸福，同时也促进世界的和平与自由。我们的民族再也不是一个被人侮辱的民族了，我们已经站起来了，我们的革命已经获得全世界广大人民的同情和欢呼，我们的朋友遍于全世界。毛泽东的开幕词里充满了豪言壮语，雄心万丈，气冲霄汉，他谈到了和平自由，唯独不谈民主民权，站起来了的中国人没有民主民权，自然也不会有什么和平自由。会议中间休息时，周恩来、刘少奇等陪同毛泽东步出怀仁堂，来到记者们中间。记者们不失时机，众星捧月地将毛、刘、周三人团团围住，毛泽东与记者们一一握手。毛泽东接过记者们递上来的名片，对《解放日报》的林淡秋说：你的大名很风雅。又对《文汇报》记者唐海说：唐朝的海不是中南海啊，唐朝的海应该在长安，叫大明湖，唐玄宗修建的大明宫比中南海要大出好多倍啊。毛泽东谈笑风生，相比之下，刘少奇、周恩来则显得比较拘谨。有的记者也想找刘少奇、周恩来谈几句，两人却谦恭地晃晃手，朝毛泽东方面努努嘴，意思是大家集中到毛主席那里去，不要形成第二中心、第三中心。这时大公报女记者高汾挤到了毛泽东跟前，说：主席，您今天的开幕词棒极了，简直是空前绝后了。毛泽东注视了衣着入时的高汾一眼，问：尊姓大名？高汾，我们是不是在什么地方见过？高汾兴奋地说：见过的，1945年你到重庆与蒋介石谈判的时候，我们采访过您。毛泽东饶有兴味地笑了笑：我记起来了，那天新华日报刊出了我的词作《沁园春·雪》，你也说过空前绝后，是不是？空前不敢当，绝后可是不大妙喽。记者们都笑了起来，毛主席真是位谦逊的伟人。忽然毛泽东又发现了什么似的，指着高汾脚下穿的半高跟空花皮鞋问道：你知道不知道上海对你这种皮鞋叫什么？高汾一时竟答不上来，双颊绯红，甚为窘迫。毛泽东于是来了个自问自答：在上海这种皮鞋叫做空前绝后。在场的记者们和卫士们哄堂大笑，纷纷鼓掌叫绝。思想左倾的大公报女记者高汾后来写道：毛泽东主席不仅雄韬伟略，而且幽默风趣，平易近人，他那妙语连珠的谈吐风度实在令我为之倾倒。第二天的大会上，毛泽东当选为大会主席团主席，朱德、刘少奇、宋庆龄、李济深、程潜、张澜等当选为主席团执行主席，周恩来则当选为主席团常务委员。他代表大会主席团做了关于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共同纲领草案的起草经过和特点的报告。周恩来主持起草的共同纲领实为一份具宪法性质的建国大纲，
他颇有远见地依据刘少奇提出的新民主主义新阶段理论，强调新中国成立后不会立即实行社会主义制度，而会实行一段相当时日的新民主主义制度，以发展生产、繁荣经济、富庶民生。为此，他对共同纲领做了以下的说明。新民主主义的总纲问题，在讨论中曾有一种意见，以为我们既然承认新民主主义是一个过渡性质的阶段，一定要向更高级的社会主义和共产主义阶段发展，因此总纲中就应该明确地把这个前途规定出来。筹备会讨论中，大家认为这个前途是肯定的，毫无疑问的，但应该经过解释、宣传，特别是实践来证明给全国人民看。只有全国人民在自己的实践中认识到这是唯一的最好的前途，才会真正承认它，并愿意全心全意为它而奋斗。所以现在暂时不写出来，不是否定它，而是更加郑重地看待它。而且这个纲领中经济的部分里面，已经规定要在实际上保证向这个前途走去。新民主主义的政权制度问题，新民主主义的政权制度是民主集中制的人民代表大会的制度，它完全不同于旧民主的议会制度，而是属于以社会主义苏联为代表的代表大会制度的范畴之内的，但是也不完全同于苏联制度。苏联已经消灭了阶级，而我们则是各革命阶级的联盟。新民主主义的经济问题，基本精神是照顾四面八方，就是实行公私兼顾、劳资两利、城乡互助、内外交流的政策，以达到发展生产繁荣经济的目的。新民主主义五种经济的构成中，个体经济、私营工商业、民族资本家经济、合作社经济、国营经济，国营经济是领导的成分，在逐步的实现计划经济的要求下，使全社会都能各得其所，以收分工合作之效，这是一个艰巨而必须实现的任务。应当说，这时候的周恩来对于国家的建设大计是颇为冷静而客观的，便是毛泽东的头脑也尚未进入昏热阶段。周恩来在共同纲领中之所以反复强调新国家现阶段是新民主主义社会，至于将来走向社会主义这一前途，则要由全国人民的实践来决定，而且坚持不把这一前途写入总纲中。他仿佛已经预料到这一建国大纲将会遭到党内左倾势力的篡改，这一篡改将会来自毛泽东主席本人。在战争年代，为了适应瞬息万变的紧急军情，在中央书记处集体决策的同时，委托一位领导人为军事上的最后下决心者。江西中央苏区时期以及红军25000里长征路上，周恩来曾长期担任此一角色，实际上为中共武装力量的最高指挥者。1936年初发生了西安事变之后，毛泽东才取代周恩来成为在党内受委托军事上下最后决心者。初时毛泽东还较谦虚，常说你们听我的，我听大家的，后来打了许多年胜仗，渐渐变成你们听我的，大家都听我的了，以致变成习惯。毛泽东主席有权改变党中央的任何集体决策。9月30日，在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的最后一天大会上，代表们投票选举领导人，毛泽东当选为全国政协主席，朱德、刘少奇、宋庆龄、陈叔通、沈钧儒、郭沫若等当选为副主席，周恩来等180人当选为全国政协委员，李维汉当选为秘书长，紧接着进行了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主席、副主席、委员选举，毛泽东当选为中央人民政府主席，朱德、刘少奇、宋庆龄、李济深、张澜、高岗等6人当选为副主席，周恩来、陈毅等56人当选政府委员，林伯渠当选为秘书长。两项选举的候选人均由以毛泽东为组长的中共中央人事安排领导小组等额提出，全部无异议获得通过。一个奇特的现象是，出席这一届政协代表大会的代表，各民主党派、无党派人士占有2/3的多数。这些人士过去在南京政府召开的国民代表大会上也好，政治协商会议上也好，大都热衷于独立提案，甚至叫叫骂骂、拍桌打椅，唯恐不能发出自己的声音。如今到了共产党主持的全国政协会议，却一个个谦谦君子、笑笑微微、温文尔雅，投票举手如仪，只差没有膜拜顶礼。毛泽东在两项主席选举中得了全票，全场报以热烈的掌声，乐队高奏《东方红》《太阳升》，中国出了个毛泽东。周恩来在两项委员选举中也得的是全票，全场更是报以经久不息的掌声，乐队奏的是《人民解放军进行曲》，向前向前向前，我们的队伍像太阳，脚踏着祖国的大地，背负着民族的希望。选举之后，与会代表一致通过决议，翌日，亦即10月1日，在天安门广场举行隆重而盛大的开国典礼。大会的最后一项内容为全体代表乘车前往天安门广场，
举行人民英雄纪念碑奠基仪式，纪念碑将耸立于天安门与前门之间的中轴线上。下午六点，奠基仪式开始。毛泽东要求刚当选的全国政协委员、中央人民政府委员、韩主席、副主席、秘书长200多人按年龄长幼面南而立，排成整齐的两列。但见毛泽东自己亦以立正姿势站好，精神抖擞，两手紧贴裤缝，用他又亮又硬的湘潭土腔喊出了合乎步兵操点要求的口令：“立正，向右看齐，向前看双膝。”在毛泽东威严的口令下，老先生们、女士们闻令而动，一个个神情严肃认真，动作却很难整齐划一。清末最后一届举人、刚当选为政协副主席的著名法学家沈钧儒老人事后笑称：“平生第一次接受操练，毛泽东是我司令。”刚获委任为中央人民政府粮食部长的中国民主同盟副主席张乃器先生则私下里说：“把政协委员和政府委员们当作士卒来号令，毛泽东比过去的蒋某人厉害多呢，空前绝后，确是空前绝后了。”毛泽东呼过口令之后，周恩来在肃穆的气氛中代表政协大会主席团致辞：“我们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第一届全体会议，为号召人民纪念100多年来为新中国的诞生而英勇献身的人民英雄们，特决定在中华人民共和国首都北京建立一座人民英雄纪念碑。现在1949年9月30日下午6时，我们全体代表在天安门外举行这个纪念碑的奠基礼。”周恩来致辞后，全体代表、政协委员、政府委员脱帽静默致哀。接着毛泽东宣读他本人所撰写的纪念碑碑文：“30年以来，在人民解放战争和人民革命中牺牲的人民英雄们永垂不朽，由此上溯到1840年。从那时起，为了反对内外敌人，争取民族独立和人民自由幸福，在历次斗争中牺牲的人民英雄永垂不朽。”念罢碑文，毛泽东跨步向前，从中央人民政府秘书长林伯渠手中接过一柄扎有红绸带的铁锹，挥锹铲土，投入基坑。接下来是朱德、刘少奇、宋庆龄、李济深、张澜、高岗、周恩来、陈毅等200多名政协、政府副主席及委员们一一依次铲土投入基坑。说是高岗将铁锹传给周恩来时，得意地说了句意味深长的话：“周委员，你的右臂不方便，要好好接锹啊。”周恩来则平静而坦然地回答：“高副主席，来日方长，来日方长。”人民英雄纪念碑后来于1952年8月动工兴建，1958年4月落成，建造了整整6年零8个月。它距天安门城楼墙基463米，处于天安门广场正中央位置，碑高 37.94 米，双层基座达3000平方米，由13000块巨型花岗石和汉白玉砌成，东西宽 50.44 米，南北长 61.50 米，碑身呈方形，由大小不等的413块花岗石组成，正面向北，朝向天安门，嵌一块高 14.7 米、宽 2.9 米、厚1米、重达103吨的碑心石，上刻毛泽东题写的“人民英雄永垂不朽”8个鎏金大字。碑心背面朝南，为周恩来手书的毛泽东碑文。周恩来从来无争无求，却争到了手书毛泽东碑文的荣耀，被永久性的镌刻了上去。说是后来高岗曾酸溜溜地对彭德怀说：“周恩来老奸巨猾，朱德、刘少奇没想到做的事被他做去了，想以此不朽了呢。”